尊敬的面粉们好，出大事了，出大事了！在我上期节目播完了之后，加密货币市场果然发生了如我所料的情况。大家来看这张图啊，这是我在会员群提前给我的会员预警的情况。我建议大家赚到几个点就跑。我当时说的原话是：6月1号开始缩表，比特币31000，极限32000，以太坊1900到2000美金，然后呢就准备断头台吧，嘿嘿。之后呢，来各位看看啊，这几天的行情是不是正如面先知我所料呢？比特币涨到了32000，以太坊涨到了2000左右，然后呢就涨不动了，然后呢就出现了大滑坡，基本上呢又跌回到了原形。各位，面先知我判断的还算准吧？所以说呢，你们看我的节目，打开点赞、订阅、小铃铛，能够保证及时的收看到你面先知的节目。最好是加入我的会员，有多么的重要啊！对了，我最近也准备再启动一些实业稳妥的项目了，基本上都是保本保收益的那这些项目我日后留在会员群里面再公布吧。节目最后我会公开我的会员联系方式。那今天面具人想来先讲一些八卦，然后呢，我会从宏观经济以及技术的角度给大家来分析一下比特币、以太坊涨了一下下又跌回去的原因。然后呢，每期节目咱们的抽奖送钱的活动依然继续，仔细听好我在节目中间插播的数字，或者是没有数字啊，可能是我忘了，留言回复以及你的钱包地址，我会从中抽取1名，直接给你奖钱，帮你回血。那顺便把今天的节目转发分享到 Twitter、Facebook 之类的3个社交平台以上，截图发送到我的邮箱，就可以参与抽取这个月的 NFT 大奖了。这些都是可以卖钱的真金白银哦。好，咱们来讲正题。讲正题之前呢，我来给大家播一个小插曲吧，是关于贪心的问题的，这值得大家深思，那就是Johnny Depp 大名鼎鼎的海盗船长 Jack Sparrow 和他的前妻海后 Amber 之前呢，是因为家庭纠纷，他们要打官司离婚。安博声称戴普家暴他，那这个官司最后是在英国了结的。最后呢，判的是戴普确实是有家暴的嫌疑，并且呢要给 Amber 赔偿700万美金。当时胜诉的安博拿了700万美金之后，本来这个事儿就应该就此了结，到此结束。那双方也都签了保密协议，不再谈论此事儿。但是呢，安博之后还是在报纸媒体夸张的渲染德普家暴呀，导致德普持续的受到了名誉损失。这不，德普这一次以诽谤为由，又把安博给反告上了法庭，要求5000万美金的赔偿。安博呢，接到诉讼了以后，反而更加强硬，要求1亿美金的赔偿。说他这个家暴还有很多内幕没有爆出来。那这个官司又打了几年在这个月、上个月一共庭审了20多天，将近1个月昨天的判决结果出来了。最终呢，法官和陪审团判的是Amber 输并且呢 Amber 要给戴普赔偿1500万还是3500万，反正是一个大数字。判 Amber 输的原因和理由是，经过调查，还有证人，还有取证，还有专家，以及德普还没有公布的那些录音这一次公布了。这些种种的证据、人证、物证都显示了，所谓的家暴是安博故意设的局，陷害了德普。那记者也作证，有一个记者出来作证，是安博提前约好他去设局，拍摄他什么被打了，他什么这了那了的照片。数据专家也证实了，有很多的图片都是 PS 的，并且呢，戴普不但没有打安博，安博还用酒瓶扔戴普，酒瓶爆炸的碎片还击伤了戴普的手指头。而且呢，当时安博承诺了，他打官司赢的700万要送给福利院作为捐款，最后呢，这个钱也没给。所以呢，他在这种公益事业上、公信力上面就已经失去了主动权，并且呢，有很多证人、专家也都证实了安博多次撒谎，证据确凿。所以呢，安博败诉了。
然而呢 ，Amber 的持续造谣确实是对戴普造成了严重的经济损失。其实大家仔细回想一下啊，这几年戴普也都一直没有招惹安博，反过来看呢，安博却还想要更多啊，把自己包装成了女权英雄，持续的利用家暴事件来给自己贴金赚眼球，把自己包装成了女权大师、女权斗士。而到了今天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啊，其实戴普手里一直都是有相关的录音、原图以及记者的证据，只不过呢，因为大家相识一场啊，离婚就离婚嘛，离婚我也把生活费给你了。戴普不想做绝，大家就因为这个事儿啊，你拿钱离婚，然后咱们这个事儿就完了啊，就解决了。毕竟嘛，认识一场，没必要把对方往死的逼，对吧？但是呢 ，Amber 反而不依不饶，这几年来还是持续的在炒作这个事情，利用这个事情想要赚更多的钱。其实你们想一下啊，戴普有那么多的证据，他想动手的话早就动手了，只不过 Amber 这几年还持续炒作这个事情，是以牺牲戴普为代价的啊。然后呢，把戴普逼得没办法了，又告他。反过来告他，现在呢好败诉了，反过来还要倒赔上千万。不过呢 ，Amber 可能还有靠山啊 ，Amber 的老相好马斯克不知道会不会帮他还债啊？这中间啊，我告诉你，戴普跟 Amber 结婚的期间啊，马斯克有可能或者是想把戴普给绿了，因为人家本身就是有夫之妇，你说你马斯克天天给人家发短信约人家出来，是个啥意思嘛？对不对？啊，可能当年马斯克还喜欢这个安博，要换成当年的安博，哎，帮他还个1、2千万，对马斯克来说不是个啥问题。不过现在呢，安博也老了，容颜不在了。再说呢，按照阶级来看，安博也只是个草根出身的一个戏子而已，对吧？马斯克是啥？马斯克是全球首富。容貌又不在了啊，身份也不行，而且你们想一下，马斯克什么女的没有，对吧？啊，当然了，咱们不能往污的想。其实这个事件最可怕之处是在于，我站在女性的角度上去说一下啊 ，Amber 还把女性同胞都给坑了。Amber 她本人虽然是设局想要坑害戴普，但是这个事件会导致人们在审议家暴议题的时候，会怀疑很多声称被家暴的人是不是跟 Amber 一样，也是故意设局坑人呢？想要来点分手费，想要来个离婚赔偿之类的。所以呢，这种事情啊，偷鸡不成蚀把米，还坑了很多同胞。其实这个故事和很多炒币的韭菜的心态是一样的，那就是过分高估自己，过分贪婪。就像昨天的大跌之前啊，很多人一看涨了一点就觉得哦，牛回来了呀。其实呢，昨天 USDT 和美股都跌了啊，并没有说牛回来了，反而呢是又多涨了一点点，然后呢就给你跌下来了。昨天那种稍微上涨了一点点，连10%都不到，最高峰也就是10%多，但是呢，给韭菜们造成了极大的信心。韭菜们都觉得啊，缩表不可怕，经济环境不重要啊，只要庄家拉盘，那就能涨。其实呢，你们不知道，缩表会导致美债出现资金缺口，但是呢，政府的国债它是优质资产，跟民间资产不一样啊，所以呢，政府的国债的投资信心在那儿啊，老百姓都愿意投资，而且政府还把国债的收益率给上涨了，那么这就会导致很多理财客户去投资购买国债，而不是去投高风险的什么期货、股票、基金以及加密货币。所以呢，你看机构的股票呀、币圈呀，还有期货的这些钱，就肯定会被分流了，是不是？被那些稳妥项目，被那些国家资金给分流了。而且你们仔细观察，美金现在更加值钱了，美元升值了嘛。可是大部分的老百姓都是负债的，对吧？那美金变贵了，
是不是就相当于这些负债的老百姓还的钱就要变多了？那老百姓、散户们，他们还债的压力大了，他们就更没钱去玩这些底层穷人才玩的什么股票呀、加密货币呀啥的，对不对？啊，那些有钱人、权贵们用玩这些吗？人家直接就是通过操纵政策、操纵政治、操纵大环境就能把韭菜割了，对不对？啊，韭菜们还钱的压力变大了啊，利息变高了，反而呢，权贵、富人阶层笑呵呵，是不是？那今天的这种局面，是不是正如面具人我长期预料的一样？大家不信的可以去翻阅一下我之前讲过的加息之类的相关节目啊。我是不是已经精确的说了今天会发生的事情？还有呢，你们要记住，加息的可不仅仅只是美国啊，全球都在加息，什么加拿大呀、新西兰呀、欧盟呀，都在加息。那这些什么各个国家的政府，他们加息都是吸引风险投资的资金的一个要素。相对于高风险且颓势的股市币圈来说，国债、房产的收益虽然少，但是它没风险呀，它是有稳定的正向收益的。所以呢，各位你们仔细观察啊，之前网上传的说那些什么加息能稳房价、能降房价，但是你们现在看，即便是加息了，房价还是涨。72，市面的资金持续短缺，而强风险投资、丑闻不断的币圈，在资金拉扯上就必然争夺不过股市啊！因为你看，整个大环境不好，投资可用于的资金反而越来越少啊！再加上币圈的丑闻最近接连爆雷，项目方坑人的坑人，中心化的中心化，该跑路的跑路，对吧？和交易所联合做数据设局的设局，这个币圈已经是可以说就是一个骗人的镰刀屠宰场，谁还敢玩啊？股市还能正规一些，所以呢，你币圈的资金都拉扯不过股市，而股市又争夺不过房市、国债，对不对？你股票再怎么能赚钱，再怎么好，不如买房子稳吧，不如买国债稳吧。那在这种情况下看啊，目前还真看不出来突破口啊。现在就是这个情况，事实如此啊。加密货币的什么币圈、WEB 3.0啊，这些项目说白了都是骗人的，没有一个项目方是啊把钱赚到了以后还想真真正正的想去做真正的生意，不可能啊。99.9%的项目方把钱赚到了以后想的是什么？游艇、美女，我都把钱装到口袋了，哪管他韭菜洪水滔天跳楼自杀呢？你们该死死去啊！最好死远点，别来污染我的眼睛和耳朵啊！死之前把你的钱先全部买成我的币，买成我的 NFT， 买成我的跑鞋，听懂了没？然后你就可以去死了啊！最好你们买完我的东西以后全都去死。啊，这样的话我就不用管你们赚钱还是亏钱了。当然了，我本身也就没想管过你们赚钱还是亏钱，我只在乎的是你们把钱赶紧都掏出来给我买我的币。他妈的，贱不贱？还不买？叫你买你不买？我告诉你们，99.9%的项目方都是这种嘴脸，能轻松的把钱赚了，谁还会去啊费时费心费力的什么画游戏人物呀、设计游戏呀、设计玩法呀、设计剧情呀，累不累？倒不如骗来的更快嘛，对吧？还不用管售后服务。那么各位，你们觉得在这种情况下，谁能保证币圈能出来一个真正想干实事的项目呢？监管环境决定了，这些人这些项目，它就是来挥发人性本恶的地方。因为做坏事不用负责任，听懂了没？把人骗了，把人割了，你连他是谁你都不知道，你把他砸也砸不了。再说了，人家把你骗了，把你割了人家把几千万、几百万、几个亿赚到手里面了，你就算找到他是谁，你能把他咋？你口袋里面有钱跟他打官司吗？人家可以拿几百万出来跟你打官司，几千万出来跟你打官司，你到最后呢，你连律师都请不起，你就算请得起人家可以给你滥诉，这儿告一下那儿告一下，光用律师费就把你拖垮了，对不对？所以各位，
目前币圈的这种环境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破。那项目都是坑人的，项目都是骗人的，也会导致各种链币啊，它的存在性、它的存在价值降低。我们再反过头来看一看以太坊啊，以太坊目前要面对的情况就更困难了，更艰难了。首先呢，以太坊要面对 2.0 转型的恐慌，以及大家的矛盾，还有呢，那就是显卡矿机的回本周期的疑惑。因为现在币价跌了嘛，很多高位买矿机的那些矿主们，他们现在回本也是越来越难了，对不对？那这些恐惧因素、不利因素就会导致目前以太坊的抛压居高不下。如果说以太坊盘子拉不起来的话，那么随着时间的推移，抛压就会越来越大。所以呢，各位可以仔细观察啊，现在各个交易所的存量以太坊在逐渐变多，转入交易所准备卖的以太坊也在逐渐变多。那这是好消息还是坏消息呢？你们自己可以想一想啊。根据以上的种种情况啊，我建议接下来的操作还是以投机为主。各位，目前真的是没啥好项目，面具人我也没办法去强行推一些什么垃圾项目。不是说面具人我有钱不赚啊，广告费给我，我能不想赚吗？对不对？可是呢，我不缺那点广告费的钱，那点钱你面哥我看不上。我不但不收那些什么项目方交易所的广告费，我还每期节目给你们撒钱撒币，对吧？我拍节目，我又不推广商品，不推广交易所，不推广项目，我天天就在这跟你们分享我自己的观点，然后呢，我还给你们发钱。来，你们纵观币圈所有的博主，所有的金融博主、政治博主，有哪一个有你面哥这么大方的，又是送钱又是送 NFT 的？为啥？因为我有钱嘛，证明我有钱嘛，对吧？那我咋赚到的钱？你们一路也能看过来是吧？至于其他的什么政治大师呀、金融大师给你吹牛逼，他今天赚了几千万，明天赚了几千万，就跟那个什么他妈的爷一样，说他有几百个亿的身家，来嘛，几百个亿的身家，你倒是每期你他妈的你在节目里面给我送点小礼品呀，还在节目里面推广什么？来扫我的二维码，赚什么交易返佣，挣那几块钱几毛钱，丢人不丢人？不过话说回来了啊，最近真的是没啥好项目，有我就说了，真的是没有。不过呢，我最近确实是在准备一些稳妥的实业项目，那各位有兴趣的话，可以加入我的会员群，以获得投资机会啊。如果你想要准确的币的投资策略，就像面具人我这几天判断的如此之准，你想跟我一样的话，或者是加入我的投资项目的，那就请下载 Line 或者 Telegram 搜索添加 ID Maskman118办理会员入群手续，或者呢，你们还是可以继续跟那些什么抱团取暖群呀、梭哈干进去呀、什么涨了跌了的呀、一根阳线突破天上了，尽量多了开启上行通道了。各位，祝你好运，再见。